所有的长姐兄姊妹，大家平安。咱牧师讲话较大声，我讲话较细声。刚久我来到华中，第一欢喜的就是，因为30年前我来开拓华中的时，即马坐伫第一骹，阁有部分吼，是迄个时代一直到即马吼。我看到所有兄弟姊妹，感觉足欢喜的，因为即间教会原底是隔壁。即间厝，古早的时代，就一直讲想要买即间，总是迄个时阵，意见还袂当足合合，总是能够当牧师的手，甲伊安尼变做咱的教会，变做咱的礼拜堂。我的印象啦吼，当牧师迄阵要来华中的时阵，后来我接手做小的议长，我有听着伊讲。有人来问讲，你是要互你的教会诚做一个新理种的教会？我印象会记你讲，伊是要诚做多次宣教的教会。安尼我也无记毋对是安尼啦吼。咱真正是一间多次宣教的教会，虽然咱是社区，但过咱的教会对少变做多，我想这是非常值得咱欢喜的一件事。过来就是爱感谢陈牧师甲咱所有兄弟姊妹，伫我1月2日退休的时阵，有赫尔侪人去参加我的退休的感恩礼拜。老实讲，我来高雄牧会30几冬，对华中出发是一间，互我感情足深的一间教会。迄阵伫遮牧会，虽然是细间，人少，总是期待通看到即间教会这样兴旺。这是上帝恩典甲疼痛，嘛互我会当做伙甲恁享受即种教会成长的快乐甲喜乐吼。第三，我要讲的是讲，今仔日咱华中教会无论过去、现在甲将来，我相信上帝伫即个所在做真大福音的工，因为咱都市教会社区其实是足不容易成长。因咱就是只有伫社区内面咱无足侪的资源。咱的资源是咱所有兄弟姊妹，咱拄有听到牧师讲，咱开始做小组。教会若开始做小组了，就咱亲像一只鸟的心安怎？就是已经一股硬会当起飞啊！所以我相信，虽然咱牧师来遮已经即要20冬啊，毋过咱的教会只是30冬来，咱已经。会当中大成人开始要起飞啊！我望上帝祝福咱的教会。咱做伙来看一篇，一个诗篇119篇。你有早圣经人知拍开诗篇119篇73章。诗篇119篇73节。像你你有看到圣经无？你的圣经若是中文就看中文，台语就看台语。有无？台语看是672啊。找到无？有啊无？有啊无？有啊无？来73章，咱大声做73章吼，请你的手创造我，正治我，由你互我智慧，通学习你的概念。咱要学习上帝的概念，就爱有上帝的智慧。所以上后壁迄句话是要互咱知影讲，咱。的概念，上帝互咱的概念是经过学习。这个学习概念是因为上帝互咱智慧，所以上帝互咱智慧，咱才有法度有学习概念的机会。这个学习的机会是上帝互咱智慧，所以咱每一个人敬拜上帝。我相信通过牧师逐礼拜的教导，咱兄弟姊妹逐个人互相的关心勉励。智慧就是迄个来源。迄个智慧帮助咱伫上帝的律例概念内面一遍搁一遍，一遍搁一遍学习。这个学习，互咱诚做有上帝的智慧。搁其迄句话讲，诚治我，诚治我伫原文的圣经叫做甲我摆伫上帝的处事内面。处事，迄个处事写伫倒写头前，从头前写讲啥物？你的手创造我，创造上帝创造，就是甲万米混沌的拢变成安怎有秩序的。所以创造是把混乱的把它变成
条条有段，井然有序。上帝甲咱放伫咱的生活内面，互咱有井然有序，就是讲咱是伫上帝创造内面，上帝甲咱摆伫伊的次序里面。我希望咱的教会伫咱的陈牧师的领导下面，伫遮侪听主的中前的姊妹内面，咱亲像即句话讲：上帝创造我，创造咱华中教会，互咱华中教会活伫上帝的次序内面，就这样子。一直的成长，这个成长就是一种真意外。来，再来就是搁倒转去讲，因为伊互我智慧，互我学习概念甲律例，所以读圣经只有一句话：从上面一直读到下面，从上面一直读到下面，从上面一直读到下面。思考的时候怎么样？对，最后一句怎么样？往上像爬楼梯，再爬上来，你就看见神的生命跟创造跟阳光。哈利路亚！谢谢各位，我有机会伫遮做礼拜因为我退休了，我要去做做礼拜，我感觉足尴尬。等下咱家己的华中教会，就是好像回家一样看到遐个姊妹，感觉足欢喜的，听着足侪温暖。多谢大家平安。